累了。大家早安，我去吃早餐了。我有2张早餐券，我要点2份。我发现旁边这边就有鸡舍，从晚到早都一直在叫。我不知道他们晚上到底在叫什么。今天早上去浮潜，好像是看那个珊瑚礁吧。Hello, you have menu here? This one. Let me see. Egg sandwich and this. Okay, Filipino style corned beef. Please. Thank you. 找个位置坐一下。好累，休息一下。所以我就想吃2个三明治，但我想说点点看2个不一样。明天还有1次机会，那有5种选择，但是其他都有饭呢。早餐来了，这是那个 sandwich， 然后这是 Filipino style 的一个什么牛肉还是什么，这看起来有点米奇耶，还很香，好像是有点鲔鱼罐头的味道。有点尾罐头感，可是就怪怪的。豌豆饭跟配饭，它这原本就是炒饭，然后我再加这个肉，混合起来之后觉得还可以，那还是有一种怪怪的。那我觉得比单吃好。还可以啊。那我觉得我明天不会再点这个，那再画一个呢？这是不是什么卡通图案？然后把汉堡夹进去，火腿夹进去，我真看不太懂这是什么。那这应该没有什么特别的。我今天就是要去浮潜看珊瑚，然后选了一个 swimmer 的方案，所以就没有救生衣，好像也不错，希望不会太冷。有面镜跟要穿蛙鞋，那蛙鞋就是到时候进到水里的时候再穿。现在要载我过，那我发不起。I'll just kickstart the motorbike. Let's get off. 我踩发。Alright, let's go. 有那种小琉球的感觉。Be careful with the stairs. Slippery. We try to love and love it. We try to love and go inside. To mesh love, you will struggle. I feel like a danger when we survive. We can hold all the night. Or wake up early and we go in time. To mesh love, you will struggle. I feel like a danger when we survive. 来吃非常有名的乌贝烤，我点的是 Bulgogi Poke Bowl 韩式烤猪肉碗，碗内有黄瓜、番茄、玉米粒、橄榄、鹰嘴豆、大红豆、南瓜子、葵瓜子、腰果等碎坚果。饭的分量不多，放在最下面，拌开之后吃，橄榄的味道不会很重，整体来说相当清爽，感觉很健康。我现在在 Momo Beach， 刚吃完乌贝烤，真的很好啊。我觉得优点就是人很少，但缺点就是它那个有一点脏，就除了那个海草以外，还蛮多垃圾。现在是下午3点半左右，我要先回去住宿的游泳池用一下，然后晚上再去另外一个海滩看夕阳。今天来吃一个墨西哥餐厅，他推荐了一个会辣的东西，然后我就跟他说我不太吃辣，他就说那就吃 taco， 但是在这120币，就等下可能还要再去吃别的东西。有个很香的cheese味，那还是有点辣辣，我怕落腮，所以不敢乱吃。它是那个应该手撕肉，蛮好吃的。它这边有个人，他刚刚就4只会辣的那种，我把它加进去。
还蛮好吃的，可它有点像好像豆瓣酱那种东西。Tomorrow. 现在参加一个 Southwest 的钓导游，漂亮。She wants to use the pedal to work harder. 对。Faster. 你现在平常有在滑吗？你在炒鱿鱼啊？你在炒鱿鱼啊？看到我的嘴巴。Hello, we are back. On our own. Hello， 大家好，我现在正在 North End Villa 在Klook上面买的。进来呢，就是一个机车的停车区，在这边。然后停完车之后，这边才是正式的入口。一直走，就是经过一个这个门帘，然后就会看到一个钟在前面。进来之后呢，这边就是 reception， 就是接待中心。然后可以在这边兑换那个券，接着右边这边就是通往园区的路，然后那边就是游泳池，很多房间这样包围。这边的特色啊，就是有很多的植物，然后有一个竹林步道，两边是水笔仔。那我们来看一下这边游泳池，还蛮漂亮的，就是被房间包围，然后有很多座位区也有阳伞。现在去竹林，这边看起来是最凉爽，刚刚都被占，就是上面买大概200多块吧，然后可以折抵200披索，大概可能100多块的消费，所以我觉得还算蛮划算。这边的话，我觉得就是一个很好拍，然后如果你喜欢植物的话，应该是会蛮喜欢这。住的我不知道。Andita. Yeah. 刚才这3个大妈在拍影片，然后用好像超广角的那个东西，我真的是看不太懂。就是他人会超小，因为他从中间往桥头走，旁边感觉有个 bar 在放音乐。现在天气真的超好，完美 ending。那我们现在就来看一下这竹林步道，那边就是一整片的红树林，来到关渡还是淡水的感觉。在这边你可以找到2种，但我也不知道是哪2种，反正就是一些看不懂的，应该是学名吧。这边是超级多根的。各位，出来红树林这边之后就是天空之镜，天气好才有景象，刚才都没有这样，超级漂亮。我先去点吃的，因为你看不太到那个天空跟海洋的分界，好夸张哦！大家看得出来吗？好，这个 bar 叫 Nest， 下午4点到7点营业。现在已经有一些人在这边了，大家都在等夕阳吧？这边有2排。这边可以下去，这边有船欸。现在要去赶飞机了。刚才在袋子里面找不到我的机车钥匙，我觉得我可能又忘记把握。
今天赶快走回机车那边，免得出什么 trouble。现在在薄荷岛的国际机场，我行李有这么多。原来的这个后背包，然后这个是今天穿来的衣服跟纪念品，然后我这还有一个空拍机，疯掉！我这样子怎么可能7公斤？但我觉得它应该不会称啊，所以就赌赌看。现在重点是体积太大的问题，有一件厚衣服、外套跟长裤可以穿到身上，所以体积应该会小一点。那我现在先去 check in 拿登机证，然后就可以处理一下，然后过安检。我现在遇到一个 trouble， 它现在卡在这个印登机证的页面印不出来，它一直不扫我的护照啊，什么意思啊？然后等下就回到首页，怎么办？GG， 等下找人来帮我。A few moments later， 我拿到我的登机证了，最终还是人工，可能要确认一下有没有那个签证吧。但是因为我是回家，所以就没有问题。那个机器也都不说到底发生什么事，真的很奇怪。去报到之前呢，把自己弄成了2袋硬塞，然后把衣服穿一穿这样。然后我现在要去过安检了。各位，刚才他们广播说，就是因为这是 A320 的那个小飞机，所以头顶上的置物柜有限，自愿免费 check in 行李。我现在来排队。好，他说我的背包是 OK 的。然后它只开放给行李箱。原本想说这很重，就让它用也没关系，反正我到马尼拉也有很久，很好笑。我现在可能是最后一个登机，因为我是 Group 2，然后我就还在旁边充电区等待。那我就想说也等太久了吧，就这样站起来看一下，发现大概没剩几个人，然后我就去尿尿，出来就没有人。终于要登机了，然后这个冷知识，这种上下拉的门把是空把，然后那种一字形转的是玻璃，超级拥挤。然后我坐苏 A 窗边 A320 系列呢，它的椅背是可以后仰的，所以我以为330还比较好。苏太平洋不要搭330，很难坐，上面行李真的超级满，空姐还帮我调一个位置硬塞上去，位置的长度我觉得跟330差不多。现在什么情形？传出奇怪的声音，大飞从来没有遇过这种情况。人家狗叫声终于停了，不要跟我说什么记忆有问题，有人想睡觉。Hello everyone, we have just landed at Pinakini International Airport. Cebu Pacific welcomes you to Manila. We are now taxiing towards the Terminal 3 for your proper and safe disembarkation. Ladies and gentlemen, we have just landed. For your safety and comfort, please remain seated with your seatbelts fastened until the captain turns off the fasten seatbelt sign. 做一个下机的旅客。Thank you. Have a good night. Have a good night. 看看刚才一直狗叫的飞机，这个斜坡蛮好的，高级。但如果没有托运行李的话呢，就可以直接到第3航厦的3楼办理出境。那这次旅行来说，我觉得菲律宾还不错，很多恐惧是来自自己的想象。Station. Hello everyone, we have just landed at Taoyuan International Airport in Taiwan. The local time is 44 minutes past 8 in the morning. And for information, there is no time difference between the Philippines and Taiwan. For your safety and comfort, please remain seated with your seatbelts fastened until the captain turns off the fasten seatbelt sign. Voice communication with the use of your mobile phones is prohibited at this time. Mangyari lamang manatiling nakaupo ay matanggal ang ilaw sa fasten seatbelt sign bago tumayo upang kumuha ng inyong mga pagamitan.